不能吹风，我也不能晒太阳，然后我要戴一个帽子，然后我要拿一个雨伞。你敢采草吗？什么？可是我很容易过敏哎，我对蜜蜂有过敏。小帮手真的是很棒哎！哇哎，你好像法国人哦。Welcome to Green Mansion。我们的贵妇，她在哭，为什么哭？为什么哭？好累哦，又好热哦。好累哦，好热。那你去旁边休息啦。好委屈，你赶快去休息呀。哇，剪彩！我们的开幕剪彩正式开始。怎么给我开到那里面来啊？哥，你怎么会来？你不适合来这里啊！不能吹风，我也不能晒太阳，然后我要戴一个帽子，然后我要拿一个雨伞。你敢采草吗？什么？可是我很容易过敏哎，我对蜜蜂有过敏。小帮手真的是很棒哎！哇哎，你好像法国人哦！把我的酒给我，欢迎你，谢谢。喝酒啊！哎。庆功宴，你可以边试酒边帮我们工作一下吗？可以可以。Welcome to Green Mansion。我们的贵妇，她在哭，为什么哭？为什么哭？好累哦，又好热哦。好累哦，好热。那你去旁边休息啦。好委屈，你赶快去休息呀。